节日给我选择，是我撕。啊，是吃美食，太好了！杰瑞再选，还是我撕？是吗？只能吃红色食物。杰瑞再来，还是我撕？不能用手吃，不用手吃，那怎么吃啊？你自己想办法。小雪，该我了，我可不用杰瑞，他只会选用，我要自己来。点兵点将，骑马打仗，点到谁就是谁。大宝，是我撕。输人就点翻倍。什么？这次不算，我要重新选。不行，一人只能选三次，你还有两次机会，快点。哼，点兵点将，骑马打仗，点到谁就是谁。大宝，这次是我撕。是万能卡。耶，太好了，万能卡，我要取消掉暑假作业。算你运气好，我看你下次会选到什么？点兵点将，骑马打仗，点到谁就是谁。是我撕，是空白的，什么都没有。耶耶耶！什么呀？这样大宝不就不用写作业了吗？我不服，该我了。点点点豆花，点到谁开花？你点到我了，小贝姐姐，我撕。口红一支，哇塞，真的吗？我再来。点点点豆花，点到谁开花？是我撕。水晶鞋一双，哇塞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运气这么好，我再来。点点点豆花，点到谁开花？还是我撕。要送给妈妈。小贝，口红水晶鞋都不是给你的。我白激动了，不过妈妈的就是我的。妈妈，给你，这些都是我送给你的礼物。嗯，妈妈爱你，谢谢你送给妈妈的礼物。不过妈妈，你的东西就是我的，我先替你试一下。小孩子不能用口红。妈妈，明天我要去看电影，后天要去打篮球，大后天要去吃烧烤，大后天要去……等等，大宝，你不写作业了？我这个暑假没有作业，不用写喽。只能吃红色食物，不能用手。这不是简单，我用叉子，我叉西瓜，我吃，我叉火龙果，我吃，我叉草莓，我吃，我叉樱桃，我吃。完成，该去写作业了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的暑假作业完成了吗？完成的在评论区给自己打100分吧。